慘狀，每每也習慣去隱藏。求救，要哪個幫忙？難道挫折到處對人講？要善忘，如何更善忘？明明一滴細碎眼淚劃過一行，還是要去挺起胸膛。明白我有責任去更堅壯，成熟了有再多失望，靠歲月漸漸地磨練說謊。人大了，每一刻冠冕堂皇，歲數越大越怕釋放。如失敗是為了長大，我怎麼背着眼淚上梯階？假裝快樂嗎？即使欺騙到世界，無奈對鏡苦笑多醜怪。如長大是為了釋懷，在痛苦裏學快樂更高階。假使有驟雨，天陰可以很愉快，面子有多緊要，亦緊要不過歡笑神態。學懂去真的笑，像3歲的